师傅领进门，但是修行在个人。劝你说唱之前，先去学学做人。代表东北，我代表长春，代表五人。摆脱出去混的时候，别说认识我们。以忘恩负义在背后告密，让中文说唱成了如今这种风气。都不讲道义，更互相攀比。他如果门票卖不出去，就预告你。还能打十八 ，OK， 你这次排第一。我不光说你，大部分也都是第一。他们没有文化，没有素质，没有良心。我不承认我是个 rapper， 怕把人品拉低。你成都还是湘西，是第几届的冠军？看着这台解放大卡车来压碎你的香槟。上海还是南京，是偶像还是明星？不好意思，你们的歌一首比一首还难听。你也是个 rapper， 他也是个 rapper， 你们都是 rapper， 我可不是一个 rapper。你也是个 rapper， 他也是个 rapper， 我说唱的时候，妈妈的怀里抱着 capper。你也是个 rapper， 他也是个 rapper。rapper， 我可不是一个 rapper。 中文说唱曾经差点在你手里栽了，如果我不上电视，哥们儿你还在家里待着。疯狂传统问问曾毅，是谁让他成为了地上说唱黄旭。 Show me to see you know I mean， 我写了好多歌是为了保你的命。好多人喊你爱你拍你转身踩你，只有家人会陪你，不管是在火里海里。我可以抬你掰你，绝对不会背后摆你。这场东北是下了大雪就是为了买你。还有派克特，后边你也是个 rapper， 却凭自己麻利。但我发现你总自摆乌龙，词不达意，更搞笑的很严肃，严肃的很滑稽。一天到晚只会吃瓜，难怪一地瓜皮。你要么换你，要换 OK， 你也是个 rapper。每首歌9999加 OK， 你也是个 rapper。锻炼身体每个清早，但你也是个 rapper。你定位也在青岛，恭喜你是个 rapper。我一年四季还传几个亲戚，还在摇摆的召唤战争了，别哆嗦，因为连差不多先生可能也快差不多了。你们加个字加伴奏加一起有几个季，明天我忘词了。你们加个字加伴奏加一起有几个季，明天不会念经的唐僧就好好演你的戏。你也算是 RPPDR drop the beat， 还能打是吧，一条五是吧。我们呢是一条五的平方呢是多少啊？一条25啊。爱情